屏东一间刺青店凌晨四点多骑楼熊熊大火，浓烟往上直窜。住在三楼的刺青店老板夫妻逃到五楼被抢晕。消防发现起火点是骑楼的机车，门外起火往屋内烧，警方怀疑人为纵火，调阅监视器锁定一名男子。警方埋伏歹人，压制上铐，这名纵火嫌犯只有19岁。为什么要纵火？嫌犯被带回派出所，而刺青店老板朋友火大狂飙国骂，19岁男子疑似泼洒汽油酿出火警，老板呛伤抢救，老板娘送医不治，酿一死一伤，下狠手纵火，疑似因为消费纠纷。初步的动机是应该是有纠纷，疑似是他是泼洒汽油。刺青店员工透露，3年前老板开的刺青店也因为电线走火烧过一次，平常待人和气，这一次居然遭纵火报复，到底什么纠纷，检警还要厘清。嘉义一间免洗餐具仓库上午10点多窜出浓烟，仓库闷烧，浓烟直窜天际，空拍画面触目惊心。因为囤放免洗餐具全是易燃物，让仓库全面起火，狂烧350平方公尺，仓库变成火海，独栋仓库烧光光，业者损失重大。这屏东嘉义综合报道。